我们来看一下赞基基使用集训新田的比赛吧。在开始之前，还未订阅我频道的朋友，记得订阅和按下右边的响铃，就可以收看更多灌篮高手的讯息哦。表演时刻虽然不闪突破，但天赋可加上晃倒机制，樱木一跌下就形成空位射球了。长谷川接球时本应是空位，却用了虚晃后闪，反而被封下来了。高端局长谷川很多时只用闪电跳投，不停顶投，直至入球。中间没有人能够来补防，阿木在这个位置向右用反闪换变跳投，就可以在中间的地方帝王墙投了。这个反身上篮需要樱木封盖左边，阿木封盖右边，所以樱木不应该走进青田。樱木又封盖错了第一段。樱木今次尝试封第二段，但青田却第一段上篮了。基本时内线球员需要跳起封扣篮，五方篮板球球员能够轻易占据较佳的篮板球位置。封帝王墙头时，通常是对位的球员封第一段，补防球员封第二段。流川跳起封盖一段是违反了常规。
青田需要和阿木有一段距离才能够封盖投篮，阿木把握着和青田贴身时出手射球了。这个动作有点似纸草的顺不上篮，而樱木也跳早了一点点。这一个是真正的表演时刻，但队友急需流川在身边走来走去要求，看似很没趣。在底线左右移动片跳，一看到樱木跳起，就用第二段上篮了。我是你猪我猪，我不懂说国语，做一个视频花上了很多时间，如果缺少了你的一个 like， 我怕我会支持不住了，下次见。